生活总是悲喜交替，苦笑掺杂。我们不必为一事自失而失落，为一事之败而沮丧。走低的时候，不要看清了自己。你放弃了尊严的底线，就遗弃了攀爬的阶梯。处高的时候，无需过多的得意，早晚有一天，你还得下来。唯有心灵的平和宁静，才能垒起我们快乐幸福的高台。花开花落，云卷云舒，我们都应淡然地走过。坚持到底，才能笑到最后。人可以打败自己，也可以成全自己。没有人知道下一秒会发生什么，只要这一秒不放弃，下一秒就有可能出现奇迹。成功的人不一定是那些条件最好、能力最强的，却一定是那些意志最坚定、战斗力最顽强的。只要不抛弃梦想，不抛弃努力，你也可以见证奇迹。生活总是悲喜交替，苦笑掺杂。我们不必为一事自失而失落，为一事之败而沮丧。走低的时候，不要看清了自己。你放弃了尊严的底线，就遗弃了攀爬的阶梯。处高的时候，无需过多的得意，早晚有一天，你还得下来。唯有心灵的平和宁静，才能垒起我们快乐幸福的高台。花开花落，云卷云舒，我们都应淡然地走过。坚持到底，才能笑到最后。人可以打败自己，也可以成全自己。没有人知道下一秒会发生什么，只要这一秒不放弃，下一秒就有可能出现奇迹。成功的人不一定是那些条件最好、能力最强的，却一定是那些意志最坚定、战斗力最顽强的。只要不抛弃梦想，不抛弃努力，你也可以见证奇迹。